负债100万被裁员后，绝望穿越成昏君。3月亡国才能回家拿钱。开局就是必死任务，主角必须作恶才能让国家自然灭亡而非和平演变。面对丞相逼宫与后宫争斗，他为何选择指鹿为马这种荒诞行为？这是试探忠心的手段。群臣过度脑补，反而将昏招解读成帝王心术。身处乱世，却手握生杀大权，为何还要自毁长城？这昏君行为背后究竟藏着什么时代宿命？并非愚钝，而是被迫的生存策略。他必须在腐朽体制下寻找唯一的破局之路，否则只能陪葬。面对群臣过度解读，主角是否已陷入无法回头的陷阱？这种荒诞感如何折射官场生态？正是权力结构让下属不得不为上司找补，将昏招包装成神机妙算。这是体制性悲剧，而非个人失误。指鹿为马后丞相没站错队，反而开始主动帮皇帝圆谎了。这操作太反常理。群臣恐惧造反被杀，只能拼命脑补出各种宏大政治意图来迎合圣意。这是生存本能。既然没人敢说实话，那朝堂上的荒诞剧是不是还能继续演下去？丞相暗中勾结地方豪强，想借机篡位，主角的昏招反而成了掩盖其野心的烟雾弹。看来这亡国计划还没开始就出了岔子。内部权力斗争比想象中更复杂了。既然群臣不敢直谏，主角为何还要故意冷落莫贵妃？这难道不是自找麻烦吗？这时他在试探后宫平衡，同时利用妃子争宠来掩盖朝堂危机，实则是借刀杀人的一步棋。可杨贵妃突然得宠，文官集团会不会因此反弹，导致亡国计划受阻？这正是主角想要的混乱假象。大臣们反而脑补出帝王心术，认为这是平衡权力的良策。看来这昏君之名成了最好的保护伞，连丞相的野心都被这些荒诞操作掩盖了。主角嘴上含酒池肉林，只想享乐，心里却在盘算如何逼退太后。这反差太真实了。他在用极端方式测试后宫底线。莫贵妃的恐惧让他看清谁值得信任，实则是在制造朝堂猜忌，让大臣们自我攻略去平衡权力。实则是主角故意留下的破绽被过度解读。这种昏君人设成了他最好的护身符。真正的危机是无人敢直谏，主角必须不断作死才能维持虚假的稳定局面。主角冷落莫贵妃，又宠幸杨氏，朝臣们为何不觉得这是昏君乱政？这实则是权力结构的微妙重组。文官借妃子争宠来平衡武将势力，看似后宫起火，实则皇帝在暗中操控文武制衡的大棋局吧。大臣们的脑补将危机转化为了巩固皇权的良机，荒诞操作成了护身符。这段安排看似昏庸，实则是精妙剧本杀。编剧在此处埋下伏笔，用荒诞行为测试朝臣反应机制与忠诚度底线。若文官集团因此反弹，导致计划受阻，该如何收场才是关键所在呢？这正是考验人性幽微之处。借妃子争宠转移视线时，为掩盖危机真相。杨贵妃得宠后，文官集团并未反弹，反而更坚信皇帝在平衡朝局。这是剧本最精妙之处，用荒诞掩盖野心，让权臣不敢轻举妄动。丞相秦绥为何此时不直接发难？他似乎在等待什么时机。他在等后宫内斗彻底失控，借机制造混乱，以谋取更大权力。皇帝利用妃子矛盾转移视线，是否会让亡国计划彻底泡汤？恰恰相反，这种混乱成了最佳掩护，让所有危机都被合理化解读。储君压境10天未止，朝臣却更坚信皇帝在平衡各方势力。这种盲目自信源于对帝王心术的过度脑补，将荒诞当深谋远虑。为何权臣秦绥此时按兵不动？他内心究竟在盘算什么？
表面隐忍，实则野心膨胀。亡国计划难道要因此泡汤吗？恰恰相反，主角强抢民女贩鱼入宫，表面是昏君行径，实则是借刀杀人，测试武将集团忠诚度与利益捆绑点。丞相之子欲造反复仇，这派系斗争瞬间升级，权力结构在混乱中重组，忠义被裹挟进政治博弈漩涡。主角背锅承认罪行，看似自毁形象，实则转移矛盾焦点。此举成功将外部压力转化为内部凝聚力，豪强势力被迫站队。为何后宫争宠反而稳住了朝局？这安排看似荒谬，却暗藏深意。剧本在此处展现了极高明的权谋逻辑，内斗是皇帝最好的挡箭牌，让外臣无法借机发难。丞相秦随手握重兵，却不夺位。非也，他在观察局势走向，一旦察觉混乱被合理化利用，便知此时动手只会加速灭亡计划失败。皇帝故意冷落，莫非专宠杨氏？恰恰相反，所有危机都被朝臣强行解读为帝王心术的高明布局。大魏虽强，却暗藏危机，百姓隐护众多，社会矛盾一触即发。这正是亡国计划最大的变数。主角的昏庸操作反而成了维稳手段。文官集团为何对后宫争宠毫无反应？难道他们真看不出皇帝意图？并非看不穿，而是时代背景让他们默认这是帝王心术的必要平衡。他在等待什么机会发动政变吗？他正利用这种稳定局面积蓄力量，企图在乱世中借机篡夺皇位。若后宫内斗失控，引发民怨，是否会让主角的亡国计划提前实现？恰恰相反，混乱被解读为权谋布局，反而让朝堂上下更加团结稳固。恰恰相反，他在赌内斗能引发不可控混乱，借机以平乱之名行篡位之实。恰恰相反，这种人为制造的裂痕成了各方势力不敢轻举妄动的枷锁。这段荒诞剧本究竟高明在哪？编剧深谙人性弱点，将昏君操作包装成帝王心术，让危机变机遇。若真如皇帝所想，亡国失败，是否说明前期铺垫太过刻意？非也，正是这种过度解读的喜剧反差，才成就了千古一帝的讽刺预言。接下来西凉大军压境，主角又要如何自毁长城？他必会再次做出反常举动，让将领们脑补出更高深的战术布局。时代背景使然，文官集团早已习惯将帝王私欲解读为制衡术，以此维持虚假稳定。若皇帝真昏庸至此，群臣怎会视若无睹，甚至暗中叫好？因乱世生存逻辑迫使所有人脑补出合理动机，任何动荡都被强行解释为谋略布局。这操作是不是太明显了？文官们为何反而觉得他在制衡朝局？他们忽略了主角内心的绝望与作死冲动。难道真在等后宫乱套再动手？他是在赌皇帝会彻底失控，这是典型的政治投机心理。若莫贵妃因此崩溃，亡国计划岂不成了泡影？恰恰相反，这种极端情绪反而让朝臣脑补出帝王心术的深不可测，稳固了统治根基。因为恐惧与利益捆绑，荒诞成了最安全的伪装。谁敢动真格，就成替罪羊。秦随按兵不动，究竟图什么？他在赌内斗消耗民力后借机上位，混乱是篡位者最好的掩护。不会，加速了国家灭亡的进程。这段荒诞戏码写得极妙，为何群臣反而更拥护皇帝？剧本在此处反转了逻辑，将昏君行为重构为高深布局，讽刺了职场下属的盲目站队心理。主角故意冷落一人，宠幸另一人，看似是宫斗时，则是政治平衡术。大臣们早已习惯把错误解读为智慧，这是编剧埋下的黑色幽默伏笔。楚国铁骑压境时，
为何还要召回大胜的饭桶将军？这简直是自毁长城啊！陛下心中清楚那是名将之后，嘴上却必须装傻充愣，以维持昏君人设。朝臣们看到旨意后反应如何？难道没人敢反驳这种荒唐命令吗？无人敢言，反而脑补出这是置之死地而后生的顶级诱敌战术，士气大振。饭桶将军真能听命撤退去攻显地吗？他会不会直接抗旨不遵呢？此人实为范蠡之后，忠义无双且运气爆棚，不仅服从，还连战连胜，拿下要塞。陛下强令大胜将军撤退去攻显地，这算盘打得响吗？表面昏庸实为布局，他深知对方是名将之后，必须用极端命令掩盖真实意图。朝臣们看到诏书后，为何敢怒不敢言，反而士气大振？他们脑补出这是诱敌深入的顶级战术，将荒唐指令解读成帝王心术的巅峰体现。这是权力结构下的无奈之举，必须维持昏君人设以平衡朝堂利益分配。无人敢言，反而脑补出诱敌战术，说明皇权已凌驾于所有既得集团之上。此人实为名将之后，且运气爆棚。这段安排看似昏庸自毁长城，实则暗藏剧本精妙伏笔。作者借朝臣脑补将乱命转化为顶级战术，既维持了主角人设，又推进剧情反转。为何要写饭桶将军抗旨？难道不怕军心涣散吗？这正是关键所在。将军忠义与运气双重加持，让荒诞指令变成胜利神话。朝臣们真的没看出皇帝在作死送人头吗？他们到底在想什么？他们在构建一个完美闭环，把皇帝的失误解读为高深莫测的帝王心术布局。大魏朝堂之上，为何人人自危？毕竟皇帝刚把功臣之女强抢入宫背锅。这是典型的高压统治下社会阶层固化，寒门难出头，而豪强被压制后的反弹前兆。那饭桶将军的孙女范雎真的只是无辜受害者吗？背后藏着什么秘密？他实为独术高手，却被迫装傻。这种身份错位，正是剧本对封建礼教最辛辣讽刺。为何满朝文武反而更加团结效忠？难道无人敢言？在绝境中凝聚民心，实则是集体无意识的自我洗白。为何要逼丞相造反？这分明是加速亡国啊！陛下内心渴望混乱，嘴上却用激将法诱导权臣站队，以此测试忠诚度并制造内乱假象。这种背锅操作不会让朝堂彻底失控吗？大臣们早已脑补出这是帝王心术的高明布局，恐惧反而让他们团结支持朝廷维持稳定。看来这亡国计划从一开始就注定要失败。饭桶将军大胜后，为何还要强令撤退去攻显地？这命令看似荒唐，无人敢违抗吗？并非无人反驳，而是朝堂权力结构已变，武将集团为表忠心，必须服从昏君意志，否则便是欺君之罪。此时文官与武将的利益分配是否因此失衡？秦隋丞相会坐视不理，还是暗中阻挠？利益链条反而更稳固了，皇帝背锅成胜，武将立功受赏，文官借机展示帝王心术，以固权位。若饭桶抗旨不遵，后果如何？他是否真的能识破这层荒谬的权力游戏而不反抗？忠义无双者只会将这种荒唐解读为最高战略部署，顺势拿下要塞，让皇帝英名远播天下。这剧本安排太狠了，明明是大胜回朝，却逼将出争显地。编剧刻意制造这种荒谬反差，旨在测试群臣忠诚度与执行力。大臣们面对荒唐圣旨毫无怨言，反而争相解读为高深兵法。饭桶将军真的会乖乖去送死吗？毕竟刚立了大功啊。他身负名将血脉，且运气逆天，不仅服从，还顺手拿下战略要地。这种将计就计的写法，是否暴露了主角其实早已掌控全局？看似被动，实则主动。
所有昏招都是精心设计的政治诱饵与练兵场。大魏朝堂上为何群臣敢纵容皇帝荒唐？这背后是乱世背景下的生存逻辑，并非愚忠，而是百姓疾苦，让官员只求自保，对昏君行为选择性失明，以避祸端。主角强抢民女背锅引发危机时，朝局真的会因此崩坏吗？不会，因为底层豪强早已不满现状，此举反而借皇帝之手集中了反抗力量。面对西凉入侵与内乱并发的绝境，大魏还能撑多久？只要民心不散，即便皇帝作死，也能凝聚成最后的防线。盛世危机一触即发。丞相逼宫之际，为何突然转向？他真怕皇帝，还是另有算计？这是典型的权力博弈假象，实则是被主角的背锅行为激发的道德恐慌与生存焦虑交织的结果。范馀入宫究竟是祸端还是转机？他此刻内心如何挣扎？表面是受害者求饶，心底却因独树天赋而暗藏杀机。这种身份错位让忠诚变得极其脆弱且危险。满朝文武为何敢把皇帝昏庸解读为圣明？难道无人察觉真相？集体无意识在作祟，他们将皇帝的自毁倾向脑补成深谋远虑的帝王心术，以此构建虚假的安全感来逃避现实危机。为何强抢民女后，朝局反而更稳？这背后的权力结构有何玄机？丞相与豪强此时不敢反，因主角将矛盾转嫁给了外部势力。皇帝背锅让地方造反风险降低，这种利益分配如何达成平衡？通过牺牲皇权信誉换取了武姜集团的绝对忠诚，形成新联盟。太后想夺权却遭冷遇，她在朝堂中的位置是否已被架空？主角散布谣言，制造君后不和假象，迫使太后主动放弃垂帘听政。面对内外夹击，禁军为何选择效忠昏君而非拥立新主？此前清洗与背锅操作已切断其他派系根基，只剩死心塌地者。这段剧本最妙在于借朝臣视角反衬主角意图，却因过度解读导致荒诞成真。编剧利用信息差制造笑点，昏君想亡国，群臣脑补出盛世蓝图，逻辑闭环极稳。饭桶将军大胜后，皇帝反而怪罪指挥失误，这种反差是否削弱了剧情张力？非也，正是通过否定胜利来维持必败人设，为后续反转埋下巨大悬念伏笔。强抢民女本是大忌，为何群臣不仅不怒，还拼命解释其良苦用心？这是典型的职场式敌化，下属将错误行为合理化以保全领导尊严。讽刺拉满。大魏此时贫富悬殊严重，豪强兼并土地，导致民不聊生。这正是乱世根源。主角故意激化矛盾，实则想借刀杀人。为何要逼得淮南伯造反才符合亡国逻辑？难道不能直接投降吗？系统规则禁止主动求死或禅让，唯有内部崩坏方能触发穿越。底层百姓面对压迫却未起义，是否说明主角手段太过残忍？并非如此，混乱局势反而激发出被压抑的民间自组织力量。这种时代背景下的阶级固化，如何影响朝堂决策走向最终结局？权贵与平民的对立本应加速灭亡，却被全员敌化解读为仁政考验。陛下强夺民女，内心是想激怒丞相造反亡国吗？非也，他深知系统规则禁止投降禅让，必须制造混乱假象才能触发穿越。可此举极易引发众怒，为何还要如此冒险操作？因为他在赌朝臣会过度脑补其动机，将暴行解读为某种深意。这种心理博弈真的能成功吗？难道不怕大家直接造反了？怕倒是不怕，但他忘了大魏满朝都是顶级敌化大师，只会自我攻略，形成新联盟。
既然豪强造反与外敌压境已成定局，为何朝臣们反而觉得这是盛世开端？他们已将绝境脑补为帝王欲行置之死地而后生的终极布局，视混乱为磨砺民心的必要手段。饭桶将军明知必败，仍赴险地，这种盲目忠诚难道不是自杀吗？在群臣眼中，这是爱兵如子的极致体现。他们坚信陛下以昏君之名行救国之实，士气由此暴涨。太后此时彻底退隐幕后，是否意味着内部隐患已被完全清除？正是主角借外敌之手逼其让权的后手成功，朝堂权力结构至此完成重塑，无人再敢觊觎皇权。面对满门忠烈与盛世假象，魏洛最后的亡国计划究竟为何彻底破产？大魏朝堂为何在绝境中反而迎来盛世？这与社会环境有何关联？乱世重压下，百姓渴望明君，群臣将主角荒唐举动脑补为顺应天意的布局。这种集体幻觉是否折射出当时士大夫阶层对皇权的过度维护与恐惧？正是如此，他们不敢质疑皇帝任何决策，生怕触怒龙颜，招致灭族之祸。面对西凉铁骑压境，朝臣们为何选择相信主角的荒谬指令，而非求和？因为长期高压统治下，百姓已习惯牺牲自我，保全家族，形成顺从的社会惯性。主角强抢民女的举动看似暴虐，却意外激发了武将集团的忠诚与反抗精神。这反映了底层民众在极端环境下被迫团结求生，将个人恩怨转化为国家大义。魏洛强抢民女只为背锅，他内心真的想当昏君吗？非也，这是他在绝境中唯一能凝聚武将忠诚的笨拙手段。为何要让自己背上骂名来换取信任？这不符合利益最大化逻辑。因为他深知自己时日无多，必须用非常规方式绑定人心防身。可朝臣们却将此解读为人君爱才之举，真是令人啼笑皆非。正是这种巨大的认知偏差，让主角的作死行为变成了高光时刻。为何豪强造反外敌压境时，群臣反而称颂盛世？因他们是危机为帝王收拢人心的最后试炼场。张让此时权力是否已彻底失控，危及皇权？非也，他正借刀铲除异己，完成对朝堂的最终清洗。太后退隐幕后，是否意味着内斗隐患仍未根除？表面平静，实则各方势力在皇帝默许下重新洗牌。这段安排看似荒诞，剧本究竟有何高明之处？既然结局注定无法穿越，主角此刻的心理状态是否已彻底崩溃？这算不算一种悲剧内核？非也，他虽绝望，却无力反抗。这种被集体意志裹挟的无奈感，才是全片最深刻的社会隐喻所在。朝臣们为何能如此精准地脑补出各种宏大叙事来维护皇帝尊严呢？那是出于生存本能与对皇权的绝对敬畏，将荒谬合理化是古代官场常态，也是编剧对人性的极致刻画。大魏朝堂看似歌舞升平，百姓安居乐业，这盛世景象是如何形成的？实则是主角刻意制造的假象。底层豪强与禁军被强行整合进国家机器。为何那些原本想造反的世家子弟反而成了最忠诚的死士？因为主角之前的打压让他们无路可退，只能将家族命运绑定在皇权之上。这种极端的社会环境是否彻底扭曲了人物的正常生存逻辑与道德底线？是的，当覆灭成为唯一出路时，所有人都在用荒诞的忠诚来对抗必死的结局。强抢犯于入宫，究竟是昏君行径还是苦肉计？非是昏庸，实为魏洛在绝境中绑定武将家族的唯一赌注。朝堂局势看似稳定，实则暗流涌动，各方势力如何重新站队？丞相秦随见皇帝昏庸，正欲借机篡位，
却因锦衣卫张让的恐怖手段而不敢轻举妄动。后宫争斗升级，莫贵妃与杨贵妃矛盾激化，这对朝局有何影响？二人争宠本是主角故意挑起的内耗，意在消耗彼此精力，以转移外敌视线。地方豪强淮南伯刘安闻讯后反应如何？是否准备联合造反？他正暗中联络其他士族，企图借皇帝打压平民之名行割据之实。主角此时若直接镇压，是否会引发全面内战，导致亡国加速？恰恰相反，主角故意不派兵，迫使豪强在夹缝中求生，反而暂时收敛。剧本故意让昏君操作失误，却换来盛世，这种反差究竟有何深意？百官为何能将荒唐行为脑补成帝王心术？难道思维真的僵化了吗？实则是生存本能驱使下的过度解读。主角明明想亡国，却越描越黑，这算不算编剧埋下的大坑？非也，全员敌化让任务彻底无法完成。魏洛为何在朝堂上对刺客求死表现得如此急切？并非恐惧，而是利用绝境激发群臣的忠诚与悲悯，这是心理博弈的高阶手段。既然计划失败，主角接下来打算如何收场？是继续昏庸，还是重振朝纲？他将祸水东引给太后，借外敌之手彻底瓦解其政治野心，重塑权力格局。面对内外交困的局势，群臣的反应又是怎样的呢？无人敢言，皆将荒唐解读为深谋远虑。这种全员敌化让亡国计划彻底成空。魏洛强抢民女背锅，内心真觉得错了吗？并非愧疚，而是借祸水东引逼出武将忠诚的险棋。为何要牺牲无辜女子来试探朝堂底线？他赌的是豪强不敢杀子以绝后患的心理极限。面对这种荒唐行径，群臣竟无人敢言反对。他们脑补出这是帝王筛选死士的残酷考验。太后野心昭然，主角却反手递上垂帘令，朝局为何反而更稳了？这是赤裸裸的权力置换游戏。他表面示弱让权，实则将实权架空给外戚集团，逼其背上乱政骂名。群臣面对这荒唐安排毫无意义。难道没人看出皇帝在借刀杀人吗？他们只当是帝王心术高超，用太后制衡武将派系，平衡朝堂势力分布，完美化解了内部矛盾。这种全员脑补的默契，让主角原本想逼退太后的计划彻底落空了吗？恰恰相反，他成功将太后推向权力边缘，既消除了内患，又保留了他的民意地位，政治结构瞬间稳固。太后垂帘听政的诏书刚发下，朝臣们为何反应如此矛盾？有人急得跳脚劝谏，却无人敢直接反对圣意。这并非简单的愚忠，而是生存逻辑下的自我保全。谁若直言进谏触怒龙颜，便是断送全家性命。那陛下故意示弱，说不懂深意，究竟是想试探群臣忠心，还是真觉得被蒙蔽了？实则是借机清洗异己的阴招。他暗示王景以通敌，逼那些想攀附外戚的大臣当场站队自爆底牌。这种把危机转嫁给下属的做法太过狠辣，难道不怕激起众怒，导致政权不稳吗？恰恰相反，恐惧能换来暂时的秩序。只要皇帝显得深不可测，大臣们就会拼命用脑补来填补逻辑漏洞，以换取活路。为何满朝文武尽无人敢言太后夺权之事？这是时代高压下的生存法则。谁触怒龙颜，便意味着举家覆灭的结局。究竟是试探忠心，还是真觉被蒙蔽了双眼？实则是借清洗异己逼大臣站队自爆底牌。恰恰相反，百官便只能拼命脑补以换取活路。为何还要当众承认是自己所为？他深知此举能瞬间点燃武将家族的怒火与忠诚，
以此制造造反假象，逼退丞相父子。难道真的毫无察觉吗？无人敢言破绽，皆将其解读为帝王以私德换公义的极致表现，反而更坚定了辅佐之心，彻底堵死了亡国之路。太后看似听政时被架空，皇帝以昏君之名行逼宫之时，利用他贪恋权位又畏惧失势的心理弱点。地方豪强为何从造反转为死忠？他们利益链条发生了什么质变？清查私田虽损贵族面子，却断了其财路，迫使他们只能依附皇权自保。这种极端的人为操作，会不会导致朝堂彻底失去平衡与制衡机制？看似失衡，实则重构了权力金字塔。皇帝用恐惧换取绝对忠诚的畸形稳定。为何禁军撤离后，朝臣不慌反喜？他们脑补出陛下在清洗冗员、提拔寒门武将的深意。此时西凉与内乱并发，魏洛真不怕京城空虚吗？百官坚信这是逼民自保的终极考验，士气反而暴涨。太后退隐后，朝堂再无制衡力量了吗？非也，他主动让权势为消除隐患，皇权结构彻底稳固。范统将军再赴险地，是否还有胜算？群臣视其为爱兵如子的典范，坚信能扭转乾坤。大魏的豪强为何敢公然抗旨？因为土地兼并让百姓无地可种，底层丁壮只能依附权贵才能生存。主角查抄私田本意是逼民变亡国，结果却意外整合了被压迫的力量。这种社会结构的崩塌与重组，恰恰解释了为何前朝政策无法维持统治。当外敌压境时，这些豪强子弟反而成了救国的中流砥柱，这是巧合吗？绝非偶然。乱世之中，只有共同利益才能打破宗族壁垒，形成新的联盟。百姓自发组织起来抵抗西凉大军，这背后隐藏着怎样的民族生存本能？那是长期战乱磨出的血性，也是主角无意中点燃的爱国火种在燃烧。范馀为何敢用毒药救驾？这行为看似疯狂，实则险象环生。他并非不懂医术，而是深知皇帝必死结局下的无奈挣扎。魏洛此时内心是否真的如表面那般绝望求治？他借绝症逼出群臣忠义，实则是用死亡威胁凝聚人心。朝臣们为何将假死解读为人君奇迹，而非医疗事故？他们选择性忽略风险，只愿相信皇帝有起死回生之德。这种过度脑补是否会让魏洛彻底失去亡国机会？正是如此，众人的善意填补了所有漏洞，让任务无法完成。禁军调离京城后，朝臣为何不慌反喜？实则是皇帝故意制造权力真空，逼迫各方势力自行站队，以此测试忠诚度与利益分配格局。士气反而暴涨，认为陛下在借乱世重塑朝堂秩序。非也，他表面归顺时则暗中布局，等待时机反扑。权力斗争从未真正停止过。这剧本安排皇帝故意装病绝症，究竟是高明还是败笔？看似荒诞的自毁行为，实则是逼迫群臣展现忠诚的关键伏笔。为何朝中无人敢治他的死罪，反而争相献药救驾？因他们早已脑补出皇帝以此测试人心，任何放弃都是背叛君恩。正是如此，大魏朝堂看似风雨飘摇，实则暗藏玄机。这乱世格局究竟如何？时代背景决定命运，豪强横行让百姓如草芥，皇帝欲亡国却成明君。京城空虚真的无人可守吗？底层丁壮被迫自保，寒门武将借此崛起，社会结构在危机中重组新生。太后主动退隐后，朝堂权力是否彻底失衡，陷入混乱？非也，他消除制衡，反而稳固皇权，旧贵族势力被清洗殆尽，
新秩序确立。魏洛嘴上说绝症必死，心里却只想借假死逼出忠臣。这种自毁式表演能成功吗？他内心恐惧被看穿真实意图。范蠡误用毒药导致皇帝假死，朝野震动时，他在想什么？利用迷信让百官彻底洗白昏君形象。太后暗中布局反扑，他是否知道皇帝早已设下连环局？表面归顺时则等待时机。魏洛此刻是真信他能赢还是赌命？明知胜算渺茫，仍派其出征，实为激发武将最后的忠诚与潜能。皇帝调走禁军后，朝堂为何不慌反喜？非也，等待时机反扑。这段剧本为何要让皇帝故意调走禁军？看似昏庸，实则险棋。编剧意在制造极端压力，测试群臣反应，逼出各方真实底牌。内部豪强反水与外敌压境同时爆发，朝堂真能稳住吗？非也，这是将危机转化为凝聚民心的契机。剧本逻辑严密。太后主动退隐，是否意味着皇权彻底稳固，无后患可虑了？并非如此，权力博弈从未停歇。为何要安排饭桶之女用毒药救驾，导致皇帝假死这情节？此伏笔暗示医者仁心与政治利用的冲突，为后续反转铺垫。朝廷反而能从容应对，并非皇帝英明，而是乱世逼出了寒门武将的生存本能。那些被清查私田的豪强，此刻为何又转为死忠护主？底层百姓被迫拿起武器自保，旧贵族为求活路，只能效忠新君。非也，他放弃制衡，反而消除了隐患。